我们各党团都已经到协商现场啊，那么我们现在就介绍与会的列席的官员，经济部常务次长林次长啊，林次长，然后中部办公室国主任。法规委员会罗副执行长、农委会陈副主委、企划处蔡处长、法规会张执行秘书，还是李专员？法规会、农委会的法规会啊、哦？啊？啊？好，内政部地政司周专门委员、营建署陈副署长、环保署蔡副署长、环保署综合计划处温专门委员，还有法务部林参事啊、哦。好，那哎。那、啊、中间那个人是谁？坐，那个那就坐过来嘛，坐一起哈。好，我们开始啊，针对工厂管理辅导法啊、整个条文的一个协商哦。那么这个法案啊，在委员会啊。总共是17条，保留4条，通过10条，维持现行条文2条，不予增订1条啊。那么保留4条是第28条之9、第28条之10、第28条之12、第28条之13，这是委员会保留的4条，行政院。他们在提啊、委员会已经通过的条文，他们在提修正条文有5条，第28条之一、第28条之二、第28条之五、第28条之七、第28条之八。那么审查会通过附带决议5项，有保留附带决议2项。那首先。我们征求各党团的意见。哎，啊，国民党等，啊，要不要等他还是继续念？等他一下，我好。好。这不开玩笑的，让你避免。你卡不卡？你家没住这个嘛，哈、哦。有28条之五啦，哈、哦。只有一个案子哈，好。现在这样子了哦，我们有17条，现在有9个条文保留了哈、哦。那想征求党团的意见，委员会有共识的8条，我们是不是就让它通过了？就针对这9条的修正动议条文，我们来讨论来处理，好不好？好，应该是这样子了，弄差不多惯例都这个样子了哈。那时代力量也今天也提了第28条之五了，好，我们等一下并入第28条之五讨论啊。那刘永明，应该几条啊？你讲，28条之五。好，我们有2条啦。
就之五是那个落日嘛，然后是十三是那个公民诉讼那一块。好，那有啦，这个本来就有在九条里面的啊、哦。好，院长，我们现在是在等国民党党团啊，可不可以之前可不可以先询问一下？好，可以。OK， 好，等一下就可以节省时间来。就说，因为昨天有个录音带曝光了哈，是关于你们的官员。中部办公室的这个云瑞龙科长，好，在一个座谈会里面，他公开的发言哦，好，他还讲说，我是很不了解为什么官员可以去募款，跟厂商串联募款，好，然后募到300多万来协助这个什么外围操作修房，哦，这个科长还说募款名单都要有身边。这些都是有心的厂商，那我想，而且这些团体还认为说，其实你这个云科长其实是负责做什么事的，主管违章工厂业务的，啊，你主管违章工厂业务又负责这个修法，又找厂商募款。今天我们党团请这个科长来做说明，你们说他已经调职了。他昨天不是还发声明说啊，这是断章取义吗？啊，进一步，如果这个修法是这个科长主导，他又跟厂商这样子，那我想请问，这个法还要再修下去吗？啊，你们到现在有一个正式的说明吗？好，来经济部说明一下。院长还有各位委员哈，那中办这个科是工业局督导的范围哈，那我们因为昨天大概有媒体这样报道，那因为昨天今天都在这边，所以还没有过去注意，不过媒体报道的内容看起来他在发言上面确实有所不当，所以呢我们就已经启动行政调查的部分，那从今天开始他就不负责工厂管理这个业务啊，我想先做这样的处理。那至于他发言的部分有涉及到，不是 啊这个是你们现在的版本是他负责处理的吗？跟委员报告，这个版本是由王美花王次长，然后带着我们部里头法规会、工业局、中部办公室，这是部的所辖。那因为在很多是需要跨部会的部分，所以在行政院开会的部分，包括政务委员以及呢农委会、内政部还有环保署，其实是共同提出来的是行政院的版本。那他是主办这个科是没有错，不过我们是一个团队，那尤其在很多的法制作业，那像我比如说我是担任工业局局长，可是有些法制作业也是我们法规会来做文字的一个论述进去，所以他是不是说这个科长就全部主导，好，我想这个是跟委员做一个报告，政府部门应该各有专才，那尤其在这个工厂管理辅导法，因为涉及的部会相当的多，包括内政部的都市计划管理、非都市计划管理、农委会的部分农地的管理，以及尤其大家关注的这个未登记工厂，或者是工厂管理辅导法以后所谓的特定工厂，会不会对环境的承载造成污染等等，这个环保署也帮我们很多，所以局长，我不太清楚你有没有听过他的录音带啊？因为他是公开发言了，不是人家去侧录他的、哦，是。他说：“我们这个法令的思考过程，就是不断去冲击农委会的法规。那讲这个话是不得当。跟委员报告，就是因为不得当，你们经济部跟农委会对着干呐、啊？没有没有，跟委员报告，我们在部会的协调是一体能力。你们修这个法，每次在讲你主管机关是你们，我们现在都觉得说，你是不是应该把农委会、环保署都放进去啊？”这个法的主管机关，因为工厂管理辅导法当初在立法开始的时候就是在经济部负责，但是这个法因为牵涉到各个部门，所以行政院也花很多的会议来讨论，跨部门的会议，那王次长其实在部内也会邀集各个部会来讨论，所以跟委员报告，我们同仁发言不当的部分我表达歉意抱歉。我可不可以做个要求啊，是不是可不可以请这个科长到了这边来说明一下。现在徐委员，我们科长没有办法来影响一部法律，科长已经不见了、啊，已经调职了、啊。我们我跟院长报告，我们是个别委员办公室的党团，请他来说明。有进一步说人不见了，不是不见了，调职。调职了，调职。他调职，调职还在啊。大家有疑虑呀、啊，所以就不能让他继续。他要来说明一下，他跟厂商是什么关系？他去募款，他还说他办了几千桌，上千桌，哦、把委员啦、啊，哦，100桌，对不起，100桌，大概1000人到场。
还把委员啊、县长啊都找来，啊，一个经济部的官员做这个事吗？啊，这里面有没有利益勾结的问题？把这个请经济部啊，你们的相关的政风单位要启动调查，动行政调查，那调查如果有局长担任有违反公务员服务法的，就依法办理了哈。刚才那个曾委员，对不起啊，我你讲耍不紧，电话讲完哈。我跟曾委员报告啊，刚才我们工厂管理辅导法的草案总共17条，那么我们保留9条，剩余8条是委员会有共识，我们就依有共识就同意通过，我们就来讨论这个9条，好，好不好？好，好，那我们先从保留的第28条之一。第28条之一，1、2、3、4、5、6、7、8，28条，大家翻开第28条之一，就是第一页啊。那么第一页，第一页是行政院他自行提案在做一个修正嘛？哦，是不是这样子？好，要不要说明一下为什么？向院长跟各位党团报告，原来的版本当然我们在送交给大院这边在审查的过程当中，那么我们就听到非常多的一些相关的意见，认为中央主管机关就经济部这一边，第一个要在会同我们刚刚谈的包括农委会、内政部、环保署等单位，对于什么是叫做这个低污染、低污染的行业、低污染的制程，要有更明确的一些定义，那么这个本来都是在执法授权的时候会去做处理的，但是希望在母法的层级上能够针对什么叫做低污染、什么叫做非属低污染等等这部分进一步的来由相关机关来做一个核定。那同样的，对于直辖市、县市主管机关，他们对于如果是中高污染的，希望能够有一个辅导这些业者转型到低污染，或者是他继续做原来中高污染的这个行业别或制程的时候呢，能够不要在这个非都市土地和农地上会有个迁厂或者官厂的这些辅导。那这个执行情形也知道说，地方政府在过去的这些案例里面执行的时候，地方上会有些压力，所以希望由中央机关来督导。那我们自己来呼应这样的一个要求，更严格的把中央主管机关这样的一个职责放在母法里面，就是希望能够落实未来的执行工作。以上报告。好，那么这个是行政院自行提出更周密的一个立法啊，来，现在请李委员。谢谢院长哦。这个其实刚刚徐委员所提的这个，其实中间就可以看得出这个法的整个过程里面哦，等于就是说在经济部跟农委会就是一个矛盾跟冲突的一个状况的一个现象哦。那当然今天我们并不是说要来反对所谓的林登工厂哦，今天我们来回顾哦，从民国90年哦，我们的临时工厂登记制度实施以来哦，到今天已经将近23年。那当初纳管的是7400多家，那这个对于降低污染跟兼顾地方的经济的发展，那究竟这7400多家，其实到现在还是找不到适合的地方。然后我们再来看哦，我们现在在乡间的农地违建的工厂的数量哦，现在我们统计的话，从6.9万家，现在涨到了将近13万家。那其实，在立法可以写得很漂亮，可是，在执行面上面来讲，从过去的数据来看的话，其实完全没有去改善到它。那你现在就是说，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究竟是农业重要呢，还是工业重要？那这个就是变成会有一个很难去处理的一个方向在了。那我们究竟
我们的食安食品问题，我们的粮食的污染问题，那还是我们的工业被边缘化的问题，孰重孰轻？哦，这个从这个法里面来讲的话，其实就是它的整个的一个矛盾现象出现。那这个矛盾现象出现的时候，今天在修这个法，其实真正来讲的话，就是应该是它的上位是在哪里？它上位的法是在国土规划里面。我们今天整体的国土规划，在整个的国家的整体的国土规划里面，什么叫做工业地，什么叫做农业用地？那在这个情况下的区分，更应该要把它明朗化、明确化。那你今天说所谓的低污染，我们让它就地合法。那真正来讲，它我就刚刚讲的，我们之前的临时工厂登记的7400多家，我们要辅导到它找到适合的工地的搬迁。工业用地的搬迁其实都几乎成效少之又少，然后我们又可以看到在农业用地上面的临时工厂，也就是所谓的铁皮屋，我们从6.9万家成长到翻倍到13万家，啊，这个也都是现实的数字在。那我们的食安问题，我们的农产品的问题，那我们究竟就刚刚讲的，究竟是我们的工业要重，还是农产品的食品安全要重要？孰重孰轻，从这里就拿捏不出来了。所以难怪刚刚学委员会提到，为什么会有一个科长要出来找这么多的厂商？这个问题的症结就在这个地方。那我们究竟我们的国家的国土规划里面，我们究竟扮演的什么的角色的位置？所以这个就是一个矛盾心态的产生哦。所以跟院长报告，也跟各位委员报告提醒哦，这个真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跟逻辑哦，所以在这个法的上面的处理更应该要审慎。好，谢谢。好，请曾委员。好，谢谢主席。我想请教三个问题的，第一个就是环保署，你这样把它合法化之后，它是零散在不同的地方，所以会不会进一步造成环保上的灾难？会不会对整个环境产生重大的冲击？我请教环保署，这第一点。第二点，过去农委会尤其是陈吉仲主委，他长期主张农地农用不可以任何的这个妥协，要问问农委会的立场。第三个，我要问经济部，为什么新增未登记工厂跟既有未登记工厂切的时点是105年的5月10号，你为什么不有一个客观的标准？比如说过去曾经有一个空照图，97年的时候有一个空照图来判定，那而且那个证据都在，为什么不用一个比较客观的标准？你要用一个105年的5月20号非常正式性的时点来切。以上三个问题，谢谢。好，来，请三个部会先从环保署来说明。好，那跟委员报告好，应该叫环境资源部吧？是，环保署改了嘛？哈，好来。等一下顺便请农委会回应一下哈，没关系。他们的科长这样发言，说来冲击农委会的法规。农委会立场是怎样？农委会等一下顺便把这个问题收一个说明，来请。好，环保署这边说明一下哈，因为大概是分成几个层次的哈。第一个层次就是非属低污染性的工厂，这边是要辅导他去转型，要迁走了，甚至要迁走了。所以有污染的工厂，事实上是在这边我们是不希望它存在，这个是第一个原则哈。那相对的有关非污染性工厂的非属低污染性工厂的定义是由经济部这边必须要会同环保署跟这个农委会及相关的部会哈，去共同把它定出来一个相关的一个，就是哪些是属于哪些行业别是属于低污染性工厂，要把它定义出来，这个是已经入法了哈，这个是第一个层次。那第二个层次是属于低污染的，那原来这些低污染的，原来这些工厂我们是管不到的，因为它违章工厂，你根本没有连资料都没有。那如果说把它合法纳管以后，我们相对的就可以辅导它一些改善的计划，那相对的它就可以取得一些排放许可，这反而是纳管对我们来讲是好处了，是这样。那以上说明。这个我跟曾委员报告啊、哦，
只要它合法，它就必须纳入环保署的管理哦。啊，现在到不管，不是不管，就不知道在哪里啦。因为这个是地方政府在负责处理啦，所以这个的确是要管理是对的啦。啊，没关系，这个等一下那个农委会，你就针对刚才曾委员跟徐委员的问题做一个回应。院长、各位委员，那以农委会来讲，农地农业立场永远不变，那针对这个工厂管理辅导办法的部分，105年的5月20日之前的部分，我们在这个法里面，之后的部分我们是一律拆除，我们是坚持一律拆除的部分。然后至于说105年5月20日之前已经存在的这个工厂的部分，非属低污染的，就是属于比较中高度污染的话，我们也一定要求它一定要搬迁离开这个农地。那对于低污染的部分，刚才有讲到，就是说我们会会同经济部环保署的部分去认定它的低污染的性质。那我们一定会检视这个工厂本身对环境跟土地的一个影响，所以我们还是会确保农地农用的部分，这是我们一律一直在坚持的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学文刚才提到，就是经济部的一些官员不当的发言。那就农委的立场来讲，因为整个的法是一个团队在做研议的，包括经济部、包括环保署、包括农委会的部分那我们其实最主要的目的，就农委会来讲，就希望说农地农用，把不合法的这些工厂，属于高污染的工厂离开农地。那低污染如果是可以辅导的部分的话，它已经辅导到它不会影响到农地的其他的生态。那未来我们不只是这块地本身去做监控，它周遭的一个排放流的部分，我们也会随时监控。以上报告。农委会这边我提一下好来。他还说他本来这个违章工厂联盟他觉得这名称太难听了，他说把它改成田园工厂。啊，农委会可以接受田园工厂这种说法吗？绝对不可以。好，谢谢。那么这样子啦官员建议改这个名字啊，这个经济部的官员出来讲这个话，对，这样子啦因为这一条是本来委员会有通过，行政院他把它再做修正的更严谨啦，所以我们是不是照行政院再修正的通过啦，看有没有意见，因为这个没有其他的提案了啦。刚刚那个你不是还有一个没有回答吗？还有哪那个经济部来，经济部对不起政委对不起好，谢谢那个政委刚刚所垂询的问题的那我们对这个未登记工厂的一个这个处理其实重点就是不要让它产生新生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未登记工厂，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至于这个我们要去切的时间点，当然执政团队有执政团队要负责的一个部分，所以我们当时就是以105年5月20日为一个重要的切割点。那当然这个不是只有政策的一个这个负责任这样之外，我们也当时也掌握到在105年的时候，我们所掌握的这个相关的一个这个未登记工厂的一个数目比较能够完整可以切割清楚。那新增的部分我们就完全落实必须要这个停止这个供水供电，然后让它能够这个后续的适当的一个处理。那这个部分的时间点贴，我们知道说切什么地方都不太对，但是最重要的部分就是我们的对这个政策的一个负责，跟我们当时所掌握到的一个这个相关的一个讯息来做处理。谢谢。所以现在你们的统计资料大概13万家了，那13万家里面低度的有多少家？那中度跟高度的污染的有多少家？那你们预期当然有法律的规定，你们预期中度跟高度污染部分，你们预计什么时候多久可以处理完？对不对？你们可以说明一下。来，请。是，谢谢委员关心这个部分那我刚刚说明一下，1800年的时候，我们其实是经济部跟农委会跟环保署整个团队有针对105年。这个农地上我们调了航照图，也包括有去区分网格，去做了很多相关的土壤的一些检测，把这些部分都完成之后，我们推估在农地上总共有多少面积有这种可能未登记工厂的存在。可是对于家数
到底是多少，我们是按照工厂登记这个普查的时候扣除的已经登记的部分，我们推估大概有3.8万家。那当然外界是认为存在的数量可能更高，所以我们已经由经济部补助各地方政府，这个今年已经补助款下去了，那么做一个全面性的盘查，那预计要求地方政府在今年10月底，最迟10月底之前，要把我们提供给他的资料，航照图上哪里哪些点位有，那么地方政府盘查完之后的资料，最迟在10月底之前全部通报给我们。那我们现在在讨论是不是低污染的部分，我们是针对行业别跟制程通案性的已经有一个讨论，也有一个初稿，而且我们会扩大它的范围，换句话说我们会加严管制对象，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已经同步的在相关的一个配套的一个研拟，配合环保署的主政已经在办理了。所以啊，简单讲啊，今天这个法可能就会通过了，但是你到底多少家都不确定，也不清楚，还没调查好。那另外多少总数多少家不知道，那另外里面到底多少家是低污染的、中污染、高污染，更是不清楚。那实验就知道了啦，这个实验没有错。但是院长啊，这么重要的一个条例要通过，一个法律要通过，搞了半天，他的政策上的评估可能影响到现在，那个都评估过，现在只是3.8万家，是不是这个数字对不对？再做一个 double check 嘛。那原则上高污染、中低、中污染、低污染政策，这个法令就是在规范这个政策嘛。不管他调查结果是几家，高污染还是要处理嘛。所以这个不影响后续他有多少家啦，但是低污染的部分，他就赶快来辅导，让他能够继续来营运这样子。因为毕竟13万家对台湾的经济的发展，但是要兼顾农地的保护，所以才要再进一步精密的调查嘛。不然他就跟你讲有3.8万家就好。所以他说已经要求各县市在调查，但是不管调查如何，就是要依照这个规定来。所以我觉得这个法案的通过哦，刚好在10月份调查结论出来，刚好就是配合推动，我觉得也 OK 啦。谢谢了，谢谢院长的补充说明了。你补充说明应该他们来讲，不是院长是主席啊。因为没啦，我当过农委会主委，当过内政部长，院长，你是中华民国立法院的主席。啊，主席也有发言权呐、啊。但是，我知啊，我就跟你讲嘛。啊，这个，我知我知，但是主席吼、哦，你可以做主席就好啦。因为啊，我做主席的话，那不就袂足痛苦的。你两个人接啦。好，我不，让我讲完吧。啊，我的曾委员讲完再换柯委员了。好，另外就是好，就是说，你看刚刚我们专业的主席就讲13万家、哦，对不对？那13万家也好了，3.8万家也好了，那你到底3.8万家哪些是低度、重度、高度，晓不晓得？你先能不能讲一下？谢谢，谢谢。很主席啊，中高污染的厂商的数量，我们已经透过地方政府，这个已经在原来的调查到的部分已经有了。那刚刚就是希望说，这个法律，因为原来有厂商愿意来配合办临时厂登的。他们是因为在原来的工厂管理辅导法33条和34条是明年的6月2号就到期，所以希望法律通过之后，有相当多的配套跟执法，像刚刚的一些行业别的订定，还有我们地方政府的执行计划，我们中央也要来协助他们去完成，这些部分都需要好几个月的时间，所以我们才希望能够尽快的在工厂管理辅导法第28条这次征修订能够尽速的在大院这边能够通过。那我们就有足够的时间去督促地方政府，去把其他3.8万家以外的盘查清楚，也明确的去界定出哪一些是我们中高污染的这些位置。那么地方的执行计划里面，在未来的这个6个月内，它要提出来。这6个月内，它的部分要包括中高污染的转型、迁厂或关厂，所以这个全部会
在这个六个月的时间，配合着他这次的盘查，还有后续的执行计划是搭配在一起的。跟这点跟曾委员到现在3.8万家里边，有几家是高污染、中污染、低污染？现在不知，不确定对不对？那你们讲一下，多少家？你这高污染多少家？中污染多少家？低污染多少家？能不能讲一下？好，来说明一下，然后就给柯委员讲话。你不要一直讲，柯委会说我都不让他讲。好，来，我没讲。那好，农委也说明。来，赶快说明。这个飞鼠低污染的部分，中部办公室呢，大概有去做一些访视，因为过去7400家里头是已经列管了，大概108年有其中对这些访视完的有65家，那占这个未占列管未登记工厂比例只有0.6%。好，所以这个是已经有列管进来的啊，其他的查估的部分，现在各县市政府在查估当中。以上报告，谢谢。好，谢谢。来，柯委员。好，管委来，好、哦、没有。那没有的话哦，因为这边都没有相关的提案的修正案哦，所以我们是不是能够通过行政院的再修正条文通过，好不好？哈、哦，好，那28条之一，我们就照行政院再修正条文通过。现在进入到第28条之二。28条之二也没有任何党团或委员有提修正动议案，那我们是不是也照这个是行政院自己哦增加文字做一个第一项的文字调整而已，所以我们是不是也照行政院的建议再修正条文通过啊、哦？这个比较没有问题。好，进入到第28条之五，这个就比较有几个提案的版本啊、哦。啊、时代力量有一个提案版本，那还有委员蔡培慧委员也有一个修正动议嘛，哈，有没有？还是已经好？好，那我们就针对行政院的提案建议再修正条文，这个我们就看行政院建议的再修正，原行政院提案的条文他们已经在做再修正条文了啊。那我们现在请徐委员啊、哦，针对第28条之五的提案旨意来做一个说明。谢院长哈、哦，我想28条之五哈、哦，大概就两个重点。第一个就是说，我们的版本里面不只是谈改善了哈、哦，把改善的内容，比如说转型迁厂或关厂计划这些，好、哦，应该把它比较明确的确定。好、哦，那我想第二部分是关于落日这一块啊。哦，其实这个版本哈，我们要不要提？其实内部有一些讨论，好，当时是想说啊，蔡委员也有提，那另外就是说，其实是不是真的要给业者这些压力？好，可是昨天科长的发言出来以后，我们才觉得说，原来我们的主管机关不只是讨好业者啊，还在串联业者在做这些事，还在教他们怎么。你知道他后来讲什么？他后来讲说啊，你们好好配合没问题，以后这个法通过以后，他还会帮他们处理。所以刚才局长讲说啊，中部办公室的调查结果是什么，数字是什么，我现在都开始怀疑啊，这是真的吗？你知道这个科长啊，还串联联署，还说他自己在上面哦，自己在制造假联署。他说电脑前面打到手都快弯掉了。我想请问局长或进一步次长这边，你们要不要好好回去看他拿来的资料是真的吗？第二个，我们这边很多规范虽然是地方政府，可是进一步工业局这边还是有很大的责任啊。这个科长跟这些业者的承诺是什么？他说他手上募款名单还放在手上啊，这样以后选举要用的。所以我意思说，这个不只是你们把他调职而已，我刚才觉得院长讲的对啊，这要调查，不只是政风啊。监察院要不要来看一下？这不只是勾结问题，你搞到最后，我们都会觉得说，这个法，我们立法院是从业者的角度、辅导的角度来看，啊，可是进一步在弄的时候，会不会从包庇的角度在做？好，我当然知道，你到最后一定是上面在做会诊决定，可是我的意思说，一开始他在跟这些业者讲的时候，到底心态是什么？所以最后我们才决定说要提这个修正动议，觉得应该有个落日。这个不是给业者的压力而已，
这也是给我们主管机关，这是你应该负起来的责任啊，不要觉得你跟农委会在那边对干，压过农委会进一步就赢了。我觉得社会可能有不同的利益，可是我觉得政府部门在很多政策上面要一致，要有确定的方向，所以我们才提这样一个再修正动议，希望我们的主管机关行政部门呢，要负起他的责任来。好，来，哇，现在换蔡委员。好，谢谢院长。我特别要讲吼，我们工厂管理辅导法，它原始的精神就是你取得特定工厂零灯，然后我们要导向合法化。但是你们现在的这个修正，事实上就让它停止在特定工厂零灯。为什么我会这样讲呢？因为不管是申请纳管，不管是提出工厂改善计划，或者是工厂改善计划必须展延，大概是十年为期，你大概都还有一个时间的压力。这个时间的压力当然是希望厂商能够尽速的来申请纳管，当然也是给经济部一个来辅导这个工厂合法化的时间压力。但是就停在特定工厂零灯就停止了哦。换句话说，他后续是不是应该来做这个营运管理，他是不是应该做用地变更，他是不是来符合这个法律的这个规范，包含国土计划，包含区域计划法，包含建筑法，完全无涉，你们都没有去规范呢。所以我必须要讲，今天我们提出一个二十年，正式要给经济部一个主压力，让你们在协助特定工厂零灯的时候，后续仍有规范要来导向这个合法化，而这样子才能够去促进我们所有的工厂来合理的管制。这个合理的管制我必须要讲，并不是工农相争，是公公相争。为什么我会讲公公相争？因为在过去任何一个合法规划，它就进到工业区，这是你工业局主管的哦。它除了要取得这个土地的成本之外，它的废弃物的处理要有附近相当的成本，它的污废水的排放要有相当的规范。换句话说，你工业局原来就有一套规范制度在管理的啦，为什么换到工厂管理辅导办法、特定工厂零灯，你把这些都忘记了呢？所以我必须要讲，今天提出这个二十年的落日条款，是要来强化你经济部的责任，是要来避免形成公公相争的这个争议。好，那个你们哪一个单位要说明？来，孔委员来。好，孔委员发言之后，我们请相关单位来说明。那个针对第二十八条之五低污染的既有未登记工厂，那你们这边有一个就不得申请纳管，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得申请纳管，这个第三款这边写直辖市县市主管机关报请中央主管机关同意公告不宜设立工厂者，这个就已经会这个政策政出多门了。你要比如说像台中市政府或彰化县政府啊，他说这个是特定的农业用地，那就不宜设置工厂。那但是在别的县市政府是可以，就会变成是一国两制啊。那别的县市政府可以，为什么台中跟彰化不行？那是因为有农业什么特定用地。那是不是这个第三款这个里面是不是这个问题？好，那我们这个像这些工厂，那我们要怎么样解决他们的问题？他们都是105年五月二十号以前设立的啊。这个特定农业区能够盖工厂吗？这个当然是违章啦哦。但市政府啊，对啦，所以是地方政府的问题啦。没有，地方政府不敢同意特定农业区来盖工厂。从化区农业的从化跟特定的农业区是不准的啦，是一般农业才可以，那绝对是违章啦。来，你们来说明。先向院长跟各位委员来说明这个第三款的这个部分哈。第三款的这个情形，举例来讲，是像台北市政府要开发社子岛计划，那我们在这里，因为地方政府像是社子岛开发计划，它有整体的规划，它报上来，那经过中央去审核，也是全各个地方都一致的标准，我们才会去同意说，地方政府为了一个社子岛未来的发展，它不同意这里的这个有这个未登记工厂来申请纳管。所以被排除掉，我们举的是这种例子，适用在第三款里头，所以并没有说是特殊的，是不是在农地的取舍上去做这个考量，完全是地方政府地方发展的这个需求。好，那这个先向院长跟各位委员做说明。那二十八条之五，确实我们整个行政院跟经济部的这个立场都是跟各位委员刚关心的方向是一致的，我们希望是
把这些未登记工厂从第一个先全面纳管，因为有管理绝对比没有管理的状态是往前踏进一步。第二步，我们希望他来做特定工厂的登记，正如刚各位委员所关心的，他要提改善计划。改善的重点是，其实就是环保、水利、水保、消防，先把安全的部分跟环保的部分我们先顾虑到。那工厂为了要符合环保跟消防法规，他在工厂要投资很多的设备，甚至于厂房的配置跟制程也要投资下去做调整，所以它并不是完全无条件的就地合法，我们从来没有做过这样的主张，所以我们是辅导它在环保、消防等等的部分安全上去提升完成之后，我们才会赋予它特定工厂的这个登记身份，而且我们给了时间10年，所以他在这个法如果能够在大院支持通过之后，他是必须要赶办这一些改善作业的。那投资下去改善完了以后，我们认为走向土地最后的这一关的合法，是他一个申办的程序，牵扯到从地方有都市计划的这个权限或非都市土地去提出新办事业计划书，经过相关的审核，能不能够得到特定目的事业用地的变更编定，这个其实是有一段程序要走。那这个我们尊重地方政府以及中央内政部主管的委员会的权限，因为在经济部所主管的工厂管理辅导法也不适合去定说其他的像都市计划委员会或者是非都市的这个审理的程序里面变更编定要在多少时日之内完成，所以我们因为这是工厂管理辅导法是经济部做主管机关的，不适合去另定像是非都市土地或都市土地的那个落日的程序，那我们自己要求我们自己的特定工厂登记只有10年的登记，其实就是一个完整的配套，向各位委员做说明。好，这个我们中办是两个阶段呐、第一阶段的10年是经济部在辅导，让刚才讲的这一些项目消防环保要符合规定呐、但是符合规定之后，他要做地目特定目的事业用地的地目变更，农业用地变成工业用地，那这个多少年？那这个10年，所以他们才有一个所谓20年。那20年的落日，就是你好10年通过之后，那照理讲，你就要赶快去变更特定目的事业用地嘛。那再给你10年的时间嘛，20年。那他们的提案就是你们那个蔡委，你们的提案就是这样子的，对不对？好啊，所以这个可能就是要问地内政部啊、跟农委到底后续10年来变更地目，谁讲哦？那个已经是很长了啦，你们要不要说明一下啦？主席、各位委员还有各位代表好。内政部针对这一点啊，之前在院里面都有协商过好几次啊。其实，在这一个用地变更或者分区变更的部分呢，是在28条之10这边的规定。那在我们这边的想法呢，其实我们连结国土计划刚刚提到的啊，我们是希望如果是大规模集居的啊，不是要让它去零星的去个别变更，反而是要去辅导它，就正正式式去成立一个产业专区或者工业区。那它的规格就要照我们原来不管是走都市计划或者区域计划的开发许可那样的一个配套来做。那这一部分呢，我们就没有要求它一定的期间，因为这个东西需要蛮长的一个衍生。所以这一块呢，我们是在28条之10已经有把这样的一个程序协商之后呢列在里面。但是有另外一个就小面积零星的。小面积零星的这一块呢，当初协调的时候，院里面的政策是说，如果它能够配合做一些污染改善啊，对于周遭农地呢能够维护它的一个环境的话呢，这一部分的个别的零星的这种工厂呢，它就用地变更的方式就可以了。所以在28条之10的部分呢，我们这边也配合了这一个部分呢，是可以用地变更的部分来配合做这样的事情。那它就配合在第一阶段申请到这个登记证之后呢，他就可以去跟地方政府呢来申请做这样用地的变更。那这个程序呢，其实在我们目前的非都市土地它都已经有一些特别简化的一些程序在配合作业。大概时程要多久啦？当初一般啦，你就是最长会多久啦？
如果他符合目前制度，他现在当然是符合，他第一阶段十年就符合了嘛。那往后你多久能够？他们时代力量跟蔡委员的提案就是说，二十年嘛，再给你二十年的时间。哎，是前面十年蔡委员跟那个你们是前面十年有没有包括在内？包括那就是后面再十年啊，可不可以嘛？是我们原来在院里面协商的时候，当然有提到这个年期啦。那这个年期后来是因为政策认为说土地使用这一部分比较难掌控，所以这一部分就把它拿掉。不过我们内政部当初是有提出一个时程啦。那这个时程如果现在建议提十年，你们的时程是多久？提是五年啦。几年啊？五年啊，所以他们的十年更久啊，更宽啊，所以你这个有什么不可以接受的？没有，我们没有认为说不能接受、啊、这个部分。应该我觉得十年没有办法把合法已经取得零灯而且改善通过的工厂合法化，十年的时间变更地目，那是很奇怪了。我请教哈，如果我们落日二十年了哈，那现在从行政程序的推估是够的啦。那现在从规模呢，就是说二十年我们辅导你们的把握，这二十年的辅导大概可以解决多少百分比的这个问题？谢谢，院长跟魏委要跟各位院长跟魏委说明，其实是这样。我们刚刚讲，因为这是在工厂管理辅导法，我们要求所有的未登记工厂已经全面的纳管了，而且来做了改善之后，取得特定工厂的登记。这个工厂特定登记十年之内他做完，他当然他为什么要投资去做这些改善？他就是愿意做改善，那么就是希望他的用地能够变更。他如果连用地都不愿意变更，我们认为啦，合理来讲，他没有那个动机去做这个改善计划，所以本来他在十年内会配合来做纳管跟改善计划的，我们相信他有足够的动机，一定会去申请用地的变更。那刚刚谈过，就是说，因为不知道他的用地，因为这太阳非常多，究竟是在要群聚的地方去做产串专区，或者是个别零星的要去自己去办变更变定，因为这不同的太阳，在这个法里面。怕自私一分就会变成太多的条文，所以我们当时在院里面协商的时候说，给我们自己十年的期限，后面的部分不要先不要去定，是因为技术上如果后面再去定十年，会产生说他已经改善完的消防跟环保法规那个特定工厂登记跟着失效，那他明明已经在改善的这些特定工厂登记，结果后面还没有办完用地变更的时候，结果反而使得他工厂登记失效，他又变成了违章工厂的身份，那这个又绕回去了，所以我们才会希望说，我们放在这个十年来管控我们自己的辅导计划。你讲这个有漏洞啦、啊，你这个故意扭曲了我们刚刚的讨论。你讲这有漏洞的原因，我先讲一下，对不起啦，那个曾委员主席发表一下，因为我当过农委会主委了、哦、如果你没有一个实现漏日实现，你前面的十年。他会跟你拖，他没有动力，反正我可以无限期嘛。你规定二十年，你的十年才会完成，这是人性啊。哦，那本来地政单位是建议五年，那都五年给他了。如果是不管专区还是特区，你说十年一个政府没有办法把它完成，这个政委是没有效能的了。那零星的更容易，它个别变更那很快啦。好，我也当过内政部长，我怎么不知道那个都很快啦。所以其实他们提出的漏日，反而能够推动更让工厂更积极来配合你前面的十年的各项的改善工作。那你没有一个漏日，他们就会拖。好、哦，这是我个人的看法了啊、哦，不代表每一位委员呐，因为是合一制啊。现在经济部这些政务职的人都不讲话，你们现在版本是长得怎么样？哎、哦，你来，因为你们到现在都没有说服市长也不讲话，为什么不能有落日条款呢、啊？黄美华也没有来，到底是搞什么事？外讲，因为。因为阮进都一个宴会记者会啊，来，
们在党团会讨论，大家争辩过的。现在院长，因为在换位置的时候，我就顺便哈问一下部长哈。刚才院长讲的对，若没落日没动机，我现在比较担心的是我们主管机关没有动机啊。这个法哦，不是在帮业者解套，我相信业者都有动机。我这是业法，这个法在帮没有落日，是在帮我们主管机关解套啊。没有绩效无所谓啊，反正没有落日啊，对不对？工服法过去10年执行的绩效是怎么样子？临时工厂登记7400多家，合法只有52家。啊，你以后没有落日放进去，这个法定了以后，就跟你的科长到处跟人家讲一样啊，这个过了以后，就是以后就可以随便乱搞了。而且我们主管机关还会帮你，哎，科长永远跟你们在一起啊。啊，部长到现在对这个事也不讲，我原本在询，都说已经调职了，就说你这个法，你们修这个法，到底是从谁的角度出发？我当然知道要辅导，可是你不是在放纵自己啊，让主管机关完全没有责任。我现在比较担心的是，如果连内政部都觉得5年啊，我们委员突然觉得更宽松了，我相信蔡委员在外面也很多大的压力，很多人讲说啊，我们这样压。给他们压力，不是啊，这是主管机关行政怠惰的问题啊。好，来，我先请局长讲一下。沈部长，你说明一下吧，哈。来，是局长要先讲嘛？好，来，把一些背景资料做个补充，部长再帮我们。哎，院长还有各位委员哈，刚刚提到这个部分，其实管委员有询到，有询问说，那这个因为规模等等啊，以及过去我的经验来跟大家做报告。第一个，过去呢，我们在这个林登的时期的时候，这些大概也说大家林登，然后展就展期，所以各个委员有提案说都是展10年，展10年，但是没有解决问题啊，哈，为什么是这样子？因为我们过去也划了186的特区，然后去做。能够让他土地往依土地的规定去往前推进，然后能够符合过去10档内底，敢那九件10间完成将土地合法的程序。啊，中间的规定就是这土地的各项规定是相当严谨的，所以呢，在这个对于这个土地的管理等等时程上，确实是比较辛苦。所以这是第一个过去的经验。那第二个是过去我们现在林登的部分呢是7400家。那刚刚有委员有提到说，未来在这个工服法过后，可能有人说13万家，可是我们是用比较核实去看，大概出估就是有3.8万家的为这个可能会来适用，再加上这个7400家，所以呢是4.5万左右的这个加速，这样的量体比过去是更加的多。那所以呢，我们没有定那个土地合法20年这一个年限，主要是以务实的角度去看。那行政部门的努力是做什么呢？我就是法，如果院里立法院这边给我们支持，我们先2年内以来给我登记做特定工厂。那特定工厂我要去给辅导公安、环保家拢爱做啊合法、合法有规定，咱才对环境的承载、对社会的安全有通啊保障。这个处理的时间是10档，所以刚刚提到的，这是分2阶段。第一类是特定工厂，咱用10档加一个加列管入来，咱入来就说做全面纳管，那就地来去辅导。那当然，因为他纳管的都是一般工程，你的管理你都通啊有啊。但是土地部分过去都有这个困难，所以拜托委员们，就是实务上你要走土地，那当然内政部它能够加速，我们也非常高兴。可是它的量体是大的，所以做一个补充。以上报告。我是不是来个就他都要局长在讲的哈，皮委在关心的嘛，对这个社会观感的问题嘛哈。起码他都要局长在讲的，就是迄个所谓的特定工厂登记，爱做几项工作。第一咯，环保。公安、消防、水保，这基本的要件拢爱达到，安尼才当摕到特定工厂嘛。啊，这就是咱咧讲的讲，皮委咧关心的个讲，这已经兼顾环境安全，啊，佮会当顺续，互因感觉讲对经济面安尼就业拢会当来塞啦吼。啊，安尼来个会当来达到咱管理的目的。但是即马阵讲，这个土地属实，这个。土地合法这个代志啊，要处理，
唔是遐迄个个听个个遐吼，遐二十栋来讲，有诶在执行上确实有诶困难呐、啊。我是咧讲，是唔是陪位大家来支持一下安尼？我简单补充一下啦吼、哦，我感觉大家拢想讲啊，是毋是十年了后咱就放伫遐就好啊？但是我要讲的就是讲，您讲的环保、消防、公安、水保，本来就是任何一个工厂都要做的啊。所以我刚刚特别提说，如果我们不积极的辅导，因为一个土地使用并不是地目变更而已，它包含交通，它包含整个的这个废弃物的处理、污废水的处理，这一切都要达到合理的规范。如果做得到，我们才能够告诉他说，这个工厂安全不会影响。死案啊，所以我被讲的就是讲，你们一直回避这个问题，都没有去处理，公公相争啦。安尼我坦白跟你讲了，安尼就我较老实的，我去工业局的，就爱付较侪成本啊。啊，我就放我，我伫特定工厂登记，我就较轻松啊。安尼敢合理？所以我才说，我们应该定一个落日条款。假设你觉得二十年不合理，我们来讨论嘛，看你觉得哪一年多少的期限合理嘛。好，这是我补充说明。那个沈部长，嗯，好，这个不只是蔡委员有提案修正，时代力量也有提案修正哦。其实最难辅导的是前面那十年呐、啊，他要改善消防、公安，还有环保、水保各方面，你们给的时间是十年呐、啊，对，还要十年。好，那十年完成，他没有完成。他就没有后续要变更土地的所谓的目的、okay. 啊，事业用地的一个变更啦、啊。要基本盘。啊，你十栋内底，你都他都符合经济部的审核啊，条件都符合，他只是变更地目而已。地政机关都说五年就够了。如果你没有前面十年通过，他也没有资格来变更地目嘛。好，他十年内一定要符合经济部的各项的审核，取得工厂的合法可以申请做特定目的事业用地，就是工业用地啦哦。那十年的时间没有办法变更地目，这个对内政部来讲是很侮辱呢。加国和系列化工哈，来介绍。因为是那个地方，我在。但是刚刚可是那个刚刚裴慧文有说，如果你说好后面十年，你们觉得务实来讲的话不够的话，那时间可以讨论。好，那到底你们认为，如果说用二十年有问题，那你说你可以以多少年来看呢？我叫你个成功执行没有困难，你看个讲出来，来来。那院长，我就做个补充说明哈，就是拄啊讲诶，咱对农地上面这个工厂哈，咱关心的是啥？伊爱安全，袂使有公安问题，伊袂使有环保的问题。所以我前十冬处理这个哈，因为伊是纳管了啊，辅导伊就袂使讲污染嘛，啊污染就照该规单该发件拢，你甲工厂诶所有的标准都要一致，因为就是伊是叫做特定工厂，是名无共款。有一挂遐成熟通啊处理尔，袂使换来换去，这种的。所以咱的管理的核心伫点遮，这第一点。第二点，你要合法的往前推进的时候，伊即嘛叫做特定目的事业，吼、哦、特目的编定。所以甲一般的乙种工业区是无共的，吼、哦、一般是乙工，啊伊即嘛叫特目，特目伫土地管。理想以前叫特目，就是伊就较限缩伊个范围。啊，去往前，拄啊讲遐量体吼，38,000斤，佮加7,400斤，加起来，佮过去比较是相当的多。那内政部刚刚有承诺说五年可以做完，因为但是政府的人力、政府的组织也没有变多人来处理，地方政府一样也即马代志拢遮济，所以咱的进化单位也是土地的单位。嘛是拢一般，阮处理进化单位嘛一个人来兼办这些业务，即嘛即个工课，咱即十栋伊就爱足开足侪时间去处理遮个物件，所以在人力的负荷，在量体的部分，以务实来看的话，十年我们觉得后段，因为伊即嘛安全遮拢顾好啊，吼啊就伫听下底啊经营，啊阮若辅导互伊通就地经营这样已经处理，啊后壁迄个部分，伊有要选择变成符合特目，伊去选择安尼，无你啊定日期，有当时啊你变作
伊阁无合法啊，啊都爱落日，啊落日遐拢爱贴，啊这个务实面是有点困难哈、啊，所以做一个说明。你可以有一个说明嘛？如果他合法前十年已经完成，你就可以展延多久嘛？我即马想惊的就是讲，你没有落日工厂，他就没有前面十年的那个改善啦、啊。你了解我意思吗？他就不积极啦。哦，啊，你怎？其实这个问题的困难度不是在后面那十年，是你前面的十年啦、啊。后面的十年的，只要你工厂能够合法，地方政府我嘛这位管定啦，弄好恨不得赶快给他合法啦。这个不是经济部来烦恼啦。那十年没有办法把地目做变更。这个地政单位跟地方政府都要检讨了。十年，这个已经合法符合工厂登记的工厂，我只是要变更做特定目的事业用地，结果没有办法十年内变更，那这个政府在做什么？没了，我好，我无意批判什么，想干苦是那个前十年啦，你们的经济部这十年。后面这十年根本不是问题啦，我讲因提十年已经很善待地政单位了啦，好、哦，因为这个法刚好我比较跟过去我的业务都有关系，所以我比较了解，而且平壤这个法也是当时我们到各地去看，不给他合法化，这一些工厂恢复农用也不敢做农啦。所以我才是要辅导他合法啦，因为你拆掉，你敢种东西吗？也没有人敢买啦，所以才要辅导他合法啊。所以你如果没有落日，我们现在最怕工厂就跟你拖啦，想加安尼俩啦。如果你们敢保证工厂不会拖，那 OK 啊。但是你无一个连线。工厂他就不积极配合你前面的十年啦、啊，我跟你讲啦，我太了解了哦，你家己思考啦哦，这个你们自己思考啦哦。我觉得院长是讲的真的很好啊，就是说你为什么有落日，就是希望他在前十年能花心思跟资源去做嘛。啊，如果主管机关说五年啊，结果我们工业局这边帮人家想说要十年绝对不够。啊，你没有，我的意思是说，好，如果是真的十加十不够，那十加十五可以吗？你要有个落日啊，你没有落日，所有的社会会觉得说啊，这个没有落日，这个只是在让他就地合法，你这个恶名没办法洗掉。啊，我们这边态度都很开放，就说好，那一定要有个落日，那你只是你这个。实现时程，你十加十，你觉得太短？那十加十五嘞，对不对？好，这样子的哈，我们今天上午的协商，我们就先这样，那哈再沟通一下了，沟通一下，好不好？好，因为我们反正我们下午两点半继续开会啊，拜托部长、次长你们跟时代力量跟蔡你们沟通一下了哈，好，好不好？啊，你若感觉十年、二十年太短了，是不是25年嘛不要紧？你们总是不能够没有肉日啦，这个很奇怪，没有肉日就是没有办法解决了。嗯，好了，我来讨论起来。哎。